奶皮子糖葫芦，我们要开吃啦！这就是最近超火的奶皮子糖葫芦，不用去画大几师，咱们自己在家就能轻松复刻。今天把所有材料都备齐了，咱们自己在家动手给小朋友做。除了葡萄山楂和草莓，我觉得柚子也很适合做糖葫芦，因为它略带苦涩的味道会中和很多甜腻的口感。用到的水果不一样，宽窄也不同。先来量一下，把奶皮子裁成和水果差不多的大小。熬糖非常简单，糖和水的比例是2:1，可以先开大火，不用搅拌，从浑浊到透明，从变色开始就转小火，直到熬成视频中这种颜色。取一滴，我们先来试试糖的脆度。蘸上凉水来尝一下，它是那种嘎吱脆的口感，就可以关火了。把水果放进里面滚上一圈，然后摔到奶皮子上。糖浆会瞬间凝成这种晶莹剔透的状态，别说这也太美了。熬好的糖就是这种嘎嘣脆的状态，是不粘牙的。香甜的水果夹杂着浓郁的奶香味儿，也不知道这个糖葫芦是谁发明出来的，真是老吃家了。想尝试的姐妹们也可以自己动手复刻一下。我是豆豆妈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